Yeah. MD. JPB. It's only right, baby. Yeah. Why you mad? I got a bad bro. Name hot in these streets, no Tabasco. But I'm so stubborn, that's a fact, Joe. Hello, 大家好，我是魔王，欢迎来到今天的罗伊特系列分享，要来跟大家分享我们旧系列的罗伊特机兽，目前大家最关心的 ZW 系列最新的罗伊特机体的发售资讯，怎么好像就完全消失了一样？自从我们上一次跟大家介绍完 ZW 系列目前最大的合组，也就是哥吉拉斯的部分之后，官方这边好像就没有任何的消息，也就我已经完全禁止了一样。当然在 ZW43 呢，猛犸象的部分也因为安全法规的问题，所以到现在也是没能顺利进来台湾。未来即将推出的 ZW45 以及46这两个的相关发售资讯，其实魔王大概在一个月左右之前就已经有看到了，可是在最近魔王又稍微去看了一下，才发现这两个的发售日期是定在10月24号，所以也就代表在日本的期间呢，其实8月份、9月份这两个月都是没有推出我们的洛伊德新的机体的部分，这也让魔王非常非常的讶异耶。ZW 的系列其实以之前的情况来说，至少在一个月内都会推出一支的新机体或者是一个新的产品，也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受到疫情的影响啦，将近两个月左右都没有再推出任何新的机兽或者是任何新的相关周边，魔王也是有一点点担心啦。但是目前又有看到第三季的动画是即将推出了，可能也就真的是受到疫情的影响啦，所以生产线这边是比较缓慢一些的，那我们也就只能继续等待了。好啦，稍微跟大家分享一下新的资讯啦，赶快回到我们今天的重点啦。大家在片头的地方又看到我们的死亡毒蝎，魔王该不会又要再重新拍摄吧？其实不是这个样子，死亡毒蝎在早期推出的样式当中，除了大家最常见这个一般版本的样式之外，又有推出我们妄想战记系列的死亡毒蝎。最大的差别当然是在配色上面是不太一样的，整体的外观样式呢其实基本上都是一模一样的。当然妄想战记的系列呢，魔王之前也是有购入的啦，之后有机会再来跟大家分享。那除了这一个妄想战记的死亡毒蝎之外呢，在更早之前的时间，魔王记得是在1987年左右，当时是有推出了一只死亡毒蝎，在外观的呈现样式上面呢，其实就跟这一只死亡毒蝎是有蛮大的差异，当然最主要骨架的部分其实是差不多的。那在比例上面的设定大家都知道，像是这种早期的洛伊德系列就是在1:72左右的大小，在片头的地方魔王特别拍摄之前跟大家开箱的螳螂的系列，没有错，就是因为这只死亡毒蝎的比例上面呢是在1:20的大小，所以在比例上面又跟我们一般的洛伊德系列是有一点点的差距。这样子的系列在洛伊德的世界当中当然也是非常非常冷门的。之前跟大家开箱的这只螳螂也是 Wave 跟 Tommy 系列联名推出的产品，那在名称上面呢其实就是叫做动物装甲战记，在外盒的部分也不会看到任何洛伊德的字样，但是对于有收藏洛伊德系列的玩家来说，不管是看到这一个驾驶还是看到这个机体的部分，其实都是直接沿用早期洛伊德的系列产品呢，算是一个重新推出的样式啦，所以这也是为什么这个系列算是非常非常抢手的原因。当然到现在也是绝版蛮久的啦，之前可能也是因为在厂商那边又有找到库存啦，所以呢又有短暂贩售一段时间，那现在呢目前要买到当然也是比较难一些些的。好啦，跟大家讲了这么久，我们最重要的本体到底在哪里呢？当然就是这一只白色的死亡毒蝎。大家可以看到，其实这只毒蝎在色彩上面呢是有稍稍泛黄的，跟我们的这个螳螂比较起来呢，还算是有一点点的明显。早期推出的这个1:20的系列，魔王记得都是做白色的样式，不管是星星的款式啊，毒蝎的样式，好像还有鸵鸟或者是蜘蛛的样式，都是用全白色的方式来呈现的。这个1:20的死亡毒蝎其实也是有推出过三个版本，第一个当然就是在1987年最初版由洛伊德自家所推出的这个系列，那第二个呢就是由 TDP 所推出的，算是一个再版的样式啦。 TDP 这一个的缩写其实就是玩具梦想企划，魔王记得就是把当时一些比较热门系列的绝版玩具再度重启，再度重新贩售这个样子。第三个当然就是大家不陌生的动物
屋装甲战记这个系列当中也是有出现这一个死亡毒蝎的样式，三个版本、三只机体以及三个驾驶都是长得一模一样的。但是魔丸记得在出版的样式当中，这个软鳃的部分应该是使用好像偏向深蓝色的样式，但在动物装甲战记的版本当中呢，就不是用蓝色的这个透明件下去呈现，而是使用透明的橘色零件，就像这个螳螂的部分呢是一样的橘色呢下去呈现的。所以魔丸这样子推断啦，这一只应该就是我们 TDP 的版本啦，算是再版之后的产品。当然魔丸当时收到的时候呢，其实机况非常非常的不好，除了不会走动之外，在手臂的部分大家应该也有发现，这个地方原本是已经有断掉的啦，那魔丸后来呢是又在找其他的零件呢再重新去固定。目前除了缺少驾驶之外，动力的部分魔丸是已经修复完成了，所以待会的细节画面还是可以看到它的行走，它的整个走动的样式。当然魔丸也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它老了的原因啦，魔丸有先上网看了一些别人的展示画面，在行走的速度上面呢，魔丸这只好像是比较慢一些些的，跟我们的死亡毒蝎比较起来呢是慢非常非常的多啦，所以待会大家看画面的时候呢也就不要太介意啦，至少是可以顺利行走的，没有问题。两只的死亡毒蝎除了在比例上面的设置是不太一样的之外，其实最大的差异当然也是在这个一般版本的死亡毒蝎是可以来进行遥控的，相对呢在这个早期推出的版本上面呢就是只有一个简单的行走功能而已，在骨架的设定上面看起来好像是一模一样的，但是在电路上面的行走配置呢就有稍稍的不同。一般大家熟悉的死亡毒蝎最主要就是在上半部这一块零件，如果我们把它拔起来呢，整只的机体就不会有一个动作，因为最重要的电池仓呢也是在这一块零件上面。那翻过来当然也就可以直接看得到，其实我们这种两片的接孔，当然在身体的上半部也是可以直接看得到这个插槽的部分。那在我们旧版的死亡毒蝎上面呢，其实就是在机体底部的地方，翻过来之后其实就可以很明显的看得到我们的开关，当然电池的部分也是直接使用我们两颗的三号电池呢就可以来进行一个行走的动作。最主要当然也就插在这个电池动力的设计上面是不太一样的，行走部分当然八只脚都会来进行一个行走的联动之外，手臂部分当然不管是一般的机体还是这个早期推出的死亡毒蝎也是会有一个简单的动作。最大的差异呢其实也是在屁股的地方，也就是在尾巴的部分，一般版本的死亡毒蝎在尾巴的地方就是要靠手动的方式呢来调整不同的角度不同的动作，但是在我们白色的死亡毒蝎上面，这个尾巴的地方其实会跟行走来进行一个联动，会来进行一个简单的摆动，这个样子相对的当然就没有办法达到这么多的角度变化啦，但是在行走的呈现上面呢也会更加的丰富更加的生动。也因为这比例上面跟一般的死亡毒蝎是不太一样的，1:72呢就是只要坐在头部的这个地方呢就可以来驾驶我们的机体，但是相同尺寸又是1:20的大小呢，其实在驾驶上的部分就是需要用到整个背盖的地方，我们把上盖的这个地方打开就可以直接看得到我们整个的驾驶舱，没有错，这个就是人物的驾驶舱部分。那我们这边呢因为是没有驾驶的啦，我们就先运用这个螳螂的驾驶呢，毕竟在比例上面是一样的啦，就先来操控给大家稍微看一下。要坐进去呢其实在姿势上面的呈现也是非常非常累的，是要趴着来驾驶我们的死亡毒蝎。手臂的这个地方呢其实是有一个相对应的固定孔位，手臂的固定点有按装进去之后像是这个样子就已经完成了我们驾驶的安装，当然最重要的上盖的部分我们要把它固定起来，这样子再搭上人物，哎，勉强算是一个比较完整的组合啦。在现实生活中如果有这样子的机体要来操控，哇，这个驾驶员真的也太累了，必须要长时间来趴着。好了，那在这边呢我们就赶快来拍摄一些细节的画面以及行走的样式给大家稍微参考一下，那我们就直接进行画面咯。Starters, one out of a million will reach those heights. Always gonna feel that I won't deny that work. Never.
it all comprised. Yeah, eyes, eyes, been in these skies. I'm stuck there, feeling paralyzed, but I'm up now. We all too late to fall. Yeah, anyone that come in, I'ma lift them all. Never look down when this risk involved. I got guts, got a lot, I gotta risk it all. Ain't got no feelings, we just flowing. Yeah, I'm that grain of sand that made it out the ocean. A couple milli now, I'm causing a commotion. I've been coasting, hear my name all around the world like an explosion. Everything you wanna do, I already done it. 今天的洛伊德系列分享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摩安一直很喜欢洛伊德他们家早期推出的这种大比例的毒蝎系列，当然在早期呢其实也是有推出过奇奇毒蝎，也就是我们比较小一点点尺寸发条动力的机体。摩安在小时候其实也是有购入的，之后有找到的话再来跟大家分享。那目前 ZW 系列当中呢也是只有出到奇奇毒蝎而已，尺寸比较大的死亡毒蝎也是还没有推出的。摩安觉得大家应该也可以再稍微期待一下，因为推出的可能性应该也算是有一点点高啦。至少我们觉得在早期的洛伊德系列当中，死亡毒蝎一直都是一个人气非常非常高的机体，那在新的系列当中如果再一次出现的话，大家应该也会非常非常的开心啦。我们自己是觉得啦，如果新的系列再次推出的话，造型上面可能也会比较像是这个1:20的死亡毒蝎，在外观上面是比较还原蝎子的样式，但是配色的部分可能就会参考一般的死亡毒蝎，毕竟红蓝的这种比较抢眼比较鲜艳的颜色呢是比较符合现在 ZW 系列的机体啦，那也就只能继续等待啦，也希望 ZW 这个系列呢能够继续推出啦。好啦，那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之后一样还会再有不一样的玩具开箱、玩具分享或者是模型开箱。后面的抽奖活动目前已经进入到10月份了，大家有喜欢的话千万不要错过，在影片的资讯处也有抽奖影片的连结，有喜欢的朋友呢再赶快进去参加抽奖啦。我是莫安，那我们下次影片再见，拜拜。